好，那在接下来要来提到的是养宠物的一个部分。那这个部分其实也是延续在上一次的一个主题，而在上一次的主题还有个地方没有提到的是，在这个陆龟这边就是举这个例子其实养宠物呢是要花钱的。好，那在这边就是以这个为例子，因为呃这一对男女朋友，其实他们已经有很多都是自己 DIY 的。好，那虽然是自己 DIY，可是呢，这样零零总总计算起来，其实这个开销呢就已经超过1万块。好，那这只是刚开始而已那再接着其实还会有其他的一个消费，还有其他的开销。好，那因此呢，在这边就是养宠物的时候，我就是要请你留意一下，这后续呢还有一些这个资金上面的一个支出。好，那野生的或者是比较珍稀的一个动物，其实呢照顾的难度就很高，那不适合呢来作为宠物。那再来就是说过度拟人化，就是把动物的行为把它当作人来看的话，其实呢会让动物呢会陷入到死亡危机里面。好，那比如说那看起来很可爱的样子，这个是懒猴，那其实呢它是在恐惧痛苦之中。那他把手举起来呢，并不是因为他在装可爱，而是呢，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其实呢，他并不是要装可爱，而是呢，来这边来看一下这边他正在分泌腋下内侧的有毒的一个液体。好，因为他正在恐惧，而且呢为了避免呢他会伤害到买主，那所以呢其实呢卖家的部分他会把他的牙齿都拔光，然后又把它关在黑暗拥挤的箱子里面来贩售。好，那么因此呢，在国际动物救援组织这边就会呼吁大家说不要购买这个然后好，那我们再继续往下看。在山区呢，就请你尊重野生动物的一个生存，然后适当的来保持这个距离。好，那这是一个蛮有趣的一个通告。好，那这个通告呢，当然是要给人看的，那只是说很多人就可能就看不懂公告。好，那所以就希望给蜜蜂给这个蛇来看，就希望他们不要因为人太接近而惨遭横祸。好，很多人可能看到蛇就觉得很害怕，然后就会伤害到蛇。好，那在野生动物的这个基地大量的散失的现在，他们其实他们的环境呢，其实呢是有非常大的一个危险那在这边就称之为生态陷阱因为呢它有可能被路杀。在过马路的时候死亡，或者是被窗杀。这个窗户的话，主要是针对鸟类的部分，它可能会不小心撞到窗户，那或者是不小心吃到了老鼠药，或者是有毒的草。那以鸟类来说，它也有可能呢，它会误闯到鸟网的部分，还有就会被这个我们放养的这个猫狗来捕杀。好，那有些鸟类因为没有地方筑巢，那所以它就筑在这个比较不好的一个地方那在这边就更容易呢会被天敌发现。好，那提这些你会觉得野生动物好像对我们并没有什么好处。在这里再举个例子，关于夜莺的部分。好，那夜莺它的主要食物是以空中的飞虫为主。好，那也就是说包含蛾类包含像白蚁等等之类。好，那它的主要的生存空间是在河川上面。可是呢，在台湾非常特别的是有非常多的河川都会被水泥化。好，那被水泥化的一个原因是就政府官员认为说或者是民众可能反映说这个野溪看起来不安全看起来脏乱看起来可能会影响到人类的生存等等之类各种理由。好可是呢其实我
如果说野溪它本身并没有任何对于你的生活并没有造成任何的影响，好，然后你却去把它水泥化，而导致于夜莺没有地方可以筑巢。好，那在这种情况之下会怎么样？就第一个，可能族群就会死亡。好，那夜莺死亡的话，那当然就这边这个蛾或者是白蚁等等昆虫就没有天敌，就会开始大量的繁衍。好，那大量繁衍的话，就人们就会抱怨。好，那当然人们就会抱怨昆虫过多，他并不会抱怨说因为河川被水泥化。好，那抱怨昆虫过多就会喷杀虫剂啊，就会喷洒药剂等等，那空气品质就会变差，那生活品质也就会变差。好，那假设族群没有死亡，它就会迁移到城市里面。好，那在夜莺这边迁徙到城市里面，它的繁殖季节呢，它就会鸣叫。那鸣叫对人们来说，他就会抱怨说生活品质不佳，一直有这个鸟在叫，会被吵。好，那因此呢，其实每个生命都有它存在的一个理由。尊重他们的一个生存，不干扰跟杀害，其实就是保护我们。好，那各位可以看得到，当你抱怨这个睡不着，生活品质不佳，当你抱怨昆虫过多，那你有没有想到说，原来是因为他们没有地方去，原来是因为他们大量的死亡，而导致于昆虫大量的繁衍。好，那在这边夜莺其实它可以去做整个生态的一个平衡。好，那因此呢，在野生动物学协会这边它就有做这样子的一个海报，这样的一个图片。好，那在网络上面的，好，那我们来看到，在这个在公民记者这边，在台北这边，他也有做了一篇报道，在环境资讯中心这里就是希望说你能够认识他，聆听他，包容他，针对台湾夜莺能够有多的一个更进一步的一个了解。好，那当然夜莺的都市化也的确是会造成人们的一个就是夜晚睡觉的一个不安。好，那生态环境要怎么平衡？这个就有赖大家的一个能够互相包容、互相讨论的一个情况之下，让这些野生动物呢能够有一个可以居住的一个地方。好，那我们接着再往下看，不好意思。好，那野生动物生长的快乐，其实也就代表我们的生活更安心安全。像红豆的部分，因为在过去红豆就会有施洒农药，就会导致那个鸟类的大量的一个死亡。好，那因此呢，在这个屏东这边他们就会有推广这个老鹰红豆，就尽量降低，就不要使用农药。好，那不要使用农药的情况之下，老鹰可以活得很开心。好，那我们呢，生活也可以更安心，因为就可以确保说这个红豆呢，就是在低农药的一个情况之下来种植。好，在蛇这个部分那当然，其实很多人可能会很害怕蛇，可是呢，蛇呢，它真的并不是很坏的一个动物。好，那在这边在这个包子诗诗这边的粉丝团在这里有几张图片。好，那有时候蛇在过马路的时候呢，很可能其实它就只是想要生存，或者是像在这里它只是想要生小孩。好，那么就请你放过它，让它活下去。好，那这个蛇呢，它可以很认真的吃老鼠。好，那它也只是想要努力的活着。那当然，蛇也可能会在平地也会出现。好，它的毒牙其实并不是为了咬你它基本上蛇碰到人其实是
蛇更怕人，因为蛇跟人比较起来，其实人可以用的器具攻击力会更强。好，那所以呢用蛇夹也会让他们半身不遂，他们也不会吵也不会闹。好，那在这边就建议你就希望说当你看到蛇，你就让他们能够让他们存活下来因为他们并不会对你的生活造成干扰，也并不会呢这个侵犯到你的这个生存的一个权利。好，那蛇留下来呢，会让你的跟野生动物能够共同生存在一起的话对于你的生活也会有更进一步的一个安全的一个保障。好，那在野生动物这边就有提到说，那野生动物多会有什么样的一个好处呢？好，那在这边就有就以这个蟾蜍为例。好，那其实每个动物都有它自己的独特的一个特色。好，那么因此呢，有时候呢，可能会因为像在这里就有天灾陨石疾病等等各种灾难，很可能就会造成这个究极蟾蜍呢会有大量的一个死亡。可是呢，只要有活下来，就有希望。好，那因此呢，活下来的这些族群呢，这些有能力的这个究极，它就可以再继续繁衍后代。好，那它就可以继续繁衍后代，就可以更能够去适应这个世界。好，那所以呢，动物的数量其实是蛮重要的。一旦数量不足的话，当它碰到灾难的时候，其实就有可能会全数毁灭。好，那就是说，活下来的就会有抵抗这些逆境的一个基因，然后就有机会呢，让这个族群再繁荣起来。好，那么因此呢，维持一个物种的基因多样性是很重要的。那因为它的基因多样性过低，就很容易呢导致于整个族群灭绝。好，那栖地的破碎化呢，对于物种来讲的话，也会有相当大的影响。好，那因此呢，在这边我们可以看得到说，好，那在这个究极的家，它可能它会怕吵，就不会离马路太近。好，那开了一条路之后，对究极来说，他要跟另外一边的朋友来做联系，其实呢会更不容易，而且因为马路的关系，它会距离马路会更远。好，那如果又再开一条路呢，这究极的一个数量就会更少。好，那路开越多，那究极的这个他们彼此之间的一个联系就更不容易。好，因为他们要过马路是真的是蛮危险的。好，那在集体破碎化之后呢，其实他们要去找同伴，要去找老婆，要找老公，其实会更不容易因为呢要出个门在这个柏油路上面，其实很容易会被这个会因为交通的关系会出状况。好，那所以慢慢的就越来越少。好，那所以并不是说有物种存下来，并不是说有动物活下来就可以，而是要让这个动物它的数量能够维持，能够完整，而不要有这个栖地破碎化的一个情形。而且呢，栖息成为生态陷阱之后，它的影响就很大比如说在这边以这个蟾蜍为例。这个水沟水泥水沟，其实它会爬不上去。好，然后这马路的部分，它其实它也没办法过去。好，然后而且在马路这边也会有车子，那就有可能呢就会因为车灯的关系，然后导致意外。好，那再来在这边也可能会因为防护网的关系，导致于它没办法闯过去。好，那在这个地方这个马路的部分主要就是提的是因为变温动物的关系。好，那在他们可能会因为马路的温度比较热，所以他们就会到马路上。可是在经过的车辆如果没有注意到的话，其实很容易会让他们加快的一个死亡。那同样的也是因为马路
这个路灯啊，然后它就会造成他们可能呢会在吃昆虫的时候就会忽略掉这个危险性。好，其实农地的这个小虫，为什么要用农药来清除？那逐级让蟾蜍来清除不是可以吗？可是呢，因为人类的一些措施的关系，会导致于说它没办法进去。好，那在没办法进去的没有食物来源的情况之下，其实就会加快它们的一个死亡。好，那在喂食这个部分，其实野生动物跟流浪动物都不建议喂食。而在野生动物这边，因为你喂食之后，它就会降低对人类的一个警戒程度，因为毕竟在人类这边可以得到食物。好，然后在喂食的地点，通常呢遮蔽不足就是因为人类想要看到它们吃东西。好，那所以就会在视野开阔的环境来进行喂食，那就会提高野生动物被捕食的一个风险。而且呢，因为接受人类喂食的关系，毕竟被人类喂食会比在野外找还要轻松，那所以很多野生动物就会缺乏运动，那进而影响健康。好，那所以在这边我们就可以看得到，这个地质，其实在农委会的照片是这个样子，可是呢，在经过喂食诱拍的情况之下，那你可以看得到说，它养的比鸡还要肥，会有这种情形。